今天主赛事的决胜局的最后一将。那在东风卫视，我们目前积分领先的刮刮乐刮哥；南风卫视雍北温思勇，西风卫视易维，北风卫就是明中哥。这个手牌感觉明中会比较快哦，吃了南风。碰南风跟吃六九万就可以听牌了，而且已经碰到一个西风在旁边了，碰到北风。对。四条没用，留着靠。那在这个决胜局的时候，大家就是玩家的策略是不是就会要稍稍来改变一下？在这里分杀出现，又剩最后一将，你说一围就得抢攻啦。对啊，但抢攻有好处是，你只要攻回五万就好了，因为我们的有外卡晋级的是七名，所以你攻回五万就够了，不需要去追六万四的第一名，所以你不需要特定胡谁比较好，或者是胡谁比较不好，也不会有人被击飞分数不够的风险。对，就是先把自己的积分给打起来。对。但是就是第三将以为就要抢攻了，明中倒是还可以蹲，等到好机会再往上打。明中现在已经听了，但雍北已经听牌了，中洞八条，中康背色。瓜哥继续逃牌，南风来了，所以明中这边是听吊将的三六饼，是。感觉还不错哦。雍北现在是在思考要不要吃这个三条转丁转听五八条。这个操作，他就是要看他要摸牌还是好做选择转听。转听五八条，就是。对五条比较有感觉，因为他这个牌从八条转到五八条，重心所在三张五条。对，那 哇，操作成功，這個、操作成功啊！操作完全成功。对，平行吃牌。嗯，八条转五八条。刚刚帮雍北偷看了一下，他如果不吃牌的话，摸到的是东风哦。差很多，这个很厉害，顺利哦。改变这个牌流，顺利的自摸，精彩。听牌去吃，把中洞吃成双头，然后马上双头掉下来，而且是很精准的掉五条，看好五条，所以去增加一个五条的听牌，马上成功，分数屁摸五万六千八。